大家好，我是梁麥科，又名火影先生。失落的神話，外星巨人與人類被篡改的起源。在人類文明的薄紗之下，隱藏着一段被遺忘的創世史。這並非神話，而是一場真實發生過，關於基因實驗、天罰與文明重啟的星際往事。我們所熟知的宗教經典與上古文獻，其實正是這段歷史的隱晦記錄。第一章：神的兒子與上古巨人。聖經創世記第6章曾隱晦地記載，神的兒子們看見人的女子美貌，就隨意挑選，娶來為妻。這些神的兒子並非天使，而是來自外星的訪客。他們與地球上的女子結合，誕下了混血的後代，被稱為拿非利人的巨人。一、神的兒子與人的女子交合。這個著名的記載位於創世記第6章第1至4節。章節：創世記第6章。經文和合本。一、當人在世上多起來，又生女兒的時候。二、神的兒子們看見人的女子美貌，就隨意挑選，娶來為妻。三、耶和華說：人既屬乎血氣，我的靈就不永遠住在他裏面，然而他的日子還可到120年。四、那時候有偉人在地上，後來神的兒子們和人的女子們交合生子，那就是上古英武有名的人。這短短4節經文是神的兒子與人類交合傳說的最核心、最直接的來源，引發了後世無數的想象與詮釋。非利士人中的巨人。非利士人陣營中常有巨人出現，最著名的記載是大衛王殺死的巨人哥利亞。但聖經中記載的非利士巨人不止他一位，主要記載在撒母耳記下第21章，其中提到了幾位巨人的事蹟。章節：撒母耳記下第21章15至22節。經文：節錄和合本。第16節：偉人的一個兒子以實比諾要殺大衛，他的銅槍重300舍客勒，約3.5公斤，又配着新刀。第18節：後來以色列人在哥伯與非利士人打仗，戶沙人西比該殺了偉人的一個兒子撒弗。第19節：又在哥伯與非利士人打仗，伯利恆人亞雷俄利金的兒子伊勒哈難殺了加特人哥利亞。這人的槍桿粗如織布的機軸。第20節：又在加特打仗，那裏有一個身量高大的人，手腳都是6指，共有24個指頭，他也是偉人的兒子。第21節：這人向以色列人罵陣，大衛的哥哥示米亞的兒子約拿單就殺了他。一、神的兒子與人的女子交合，明確記載於創世記6:1至4。二、非利士的巨人，除了眾所周知的哥利亞，記載在撒母耳記上17章，在撒母耳記下21:15至22更集中地記載了其他幾位非利士巨人及其被殺的經過。你將這些遠古的巨人記載與外星生物、基因實驗等理論聯繫起來，是一個非常大膽且富有創意的假說。這些聖經章節正是支持這類古代外星人理論的學者經常引用的核心文本。這些巨人並非徒具蠻力，他們擁有遠超當時人類的智慧與科技，迅速成為大地上的統治者與王者。聖經另一卷書中記載的非利士巨人哥利亞，身高6肘0一虎口，約近3公尺，可能只是這個巨人族群的殘存後裔。無獨有偶，中國上古文獻中同樣充滿了非人形態的創世神。伏羲與女媧被描繪成人首蛇身的形象，這並非單純的圖騰崇拜，而是精確的物種描述，一個人類與爬蟲類基因結合的混種生物。他們傳授給人類八卦、婚姻、漁獵等文明基石，其智慧顯然不屬於那個被認為是原始人的時代。第2章：亞特蘭提斯的真相與天火焚城。在人類的集體記憶中，存在一個高度發達卻一夜沉沒的文明——亞特蘭提斯。它的毀滅與聖經中所多瑪與俄摩拉的毀滅，很可能是同一事件的不同視角記載。為何這兩座城市會遭到天火徹底毀滅？並非因為普通的淫亂，而是因為一場觸犯銀河系規矩的禁忌實驗。關於聖經中所多瑪、撒旦和俄摩拉 （Gomorrah） 被毀滅的記載，
主要出現在創世記第18章和第19章。核心記載創世記第18至19章。一預告與求情第18章。章節創世記第18章。關鍵經文和合本。18、20至21。耶和華說：所多瑪和蛾摩拉的罪惡甚重，聲聞於我。我現在要下去察看他們所行的，果然盡像那達到我耳中的聲音一樣嗎？若是不然，我也必知道。18、23至32。亞伯拉罕為這兩座城多次向上帝求情，詢問如果城中有一定數量的義人，從50個到10個，上帝是否會為了這些義人而饒恕全城？上帝應允，只要找到10個義人，就不毀滅那城。而毀滅的執行第19章。在上帝眼中的行淫，並不是指人與人之間的做愛交合，而是基因上的混種。這違反了宇宙法則，引致到古文明被清洗淨化。章節創世記第19章。關鍵經文和合本。19、1至11。兩位天使在上一章與耶和華一同向亞伯拉罕顯現，晚上到達所多瑪，受到羅得的接待。但所多瑪城的眾人連老帶少圍住羅得的房子，要求他交出兩位客人任他們所為，任我們所為，在原文中帶有性侵犯的意圖。這是撒勒米一詞的由來。這顯示了該城道德的極度敗壞。19、12至13。天使對羅得說：你這裏還有什麼人嗎？無論是女婿是兒女，和這城中一切屬你的人，你都要將他們從這地方帶出去。我們要毀滅這地方，因為城內罪惡的聲音在耶和華面前甚大。耶和華差我們來，要毀滅這地方。19、15至17。天使催促羅得和他的家人立刻逃離，不可回頭，要往山上逃命。19、24至25。當時耶和華將硫磺與火從天上耶和華那裏降與所多瑪和蛾摩拉，把那些城和全平原，並城裏所有的居民，連地上生長的都毀滅了。下午7點26分，羅得的妻子在後邊回頭一看，就變成了一根鹽柱。聖經其他地方的提及所多瑪和蛾摩拉的毀滅事件，在聖經其他書卷中也被多次提及，作為上帝對邪惡的審判的典型案例。申命記29:23將這兩城的毀滅與警告以色列人背約的後果聯繫起來。以賽亞書1:9將幸存的猶太人比作所多瑪和蛾摩拉之災中的幸存者。阿摩司書4:11上帝說：我傾覆你們中間的城邑，如同我從前傾覆所多瑪、蛾摩拉一樣。新約路加福音17:28至30，耶穌將人子再來的日子與羅得的日子相比。新約彼得後書2:6明確指出上帝判定所多瑪、蛾摩拉將二城傾覆、焚燒成灰，作為後世不敬虔人的監戒。所以，關於所多瑪和蛾摩拉被殲滅的最主要和最詳細的敘述，就在創世記第18章和第19章。這個故事在整本聖經中都具有極其重要的象徵意義，代表了上帝對群體性極端罪惡的審判。當時的巨人或稱蜥蜴人統治者，掌握了高超的基因工程技術。他們為了在地球上開採黃金及其他資源，需要大量強壯且易於控制的勞動力。於是，他們開始大規模地將人類基因與動物基因融合，創造出各種獸人勞工。獅身人面象徵力量與服從，象頭人身代表力量與智慧，鳥頭人身如中國的雷震子，可能具備飛行或操控電池的能力。其他如豬頭、貓頭人身的生物，各自擁有不同的特化功能。中國的《山海經》記載了無數奇異的物種，泰國、印度的神像中充斥着半獸形態的神隻，這些都是當年基因實驗場留下的殘影。這一行為驚動了管理這個星區的更高階文明。三位天使實則是執行官，他們降臨所多瑪，並非進行審判，而是執行淨化。他們用超越理解的科技，聖經描述為天火，將整個實驗基地連同其禁忌科技一同氣化，甚至將旁觀者變成鹽柱，
作為警告。唯有羅德一家因事先得到警告而逃離，這暗示住有另一派系的高等生命在暗中干涉。